上还有人跳过天使的东西。是啊，对，跳。这么嗨，对不对？对，一群小朋友就这样跳下来。你们有来这边看哦？啊？怎么看？那边有只猫，做的好正哦。对啊，一群人就。他还是在这边，然后我们来的时候他走掉了。有几个人就跳到天水里头去。当地的小朋友。是啊，有几个大学生，看起来像大学生。中山一。啊？中山学院。